你手拉手转圈圈，吻我的脸，靠在你的肩，品尝着爱情的甘甜，点熄了我的交接，亲吻鲜花和誓言，月亮星星照样，只想陪你一起看，胸口给的心爱，拥抱给的温暖，可不可以约定到永远？如果你真的那么想知道的话，那我就告诉你吧，我们是合约结婚。我就知道你是在演戏的，所以说合约结束了，我们还可以好好在一起。我们是合约结婚。主播言，你整天和那个卖内衣的胖女孩苏简安在一起打打闹闹的，难不成你真想和她做朋友啊？没有，没人喜欢跟胖女孩做朋友。原来陆博元之前都在逗她。当然了，谁愿意和一个家里卖内衣的胖丫头做朋友啊？苏简安啊，苏简安，你怎么还这么傻？半夜三更睡不着，人死念猖狂。如果你真的那么想知道的话，那我就告诉你吧，我们是合约结婚。话也不想讲，怕泪会顺利成长，回忆的伤。早就告诉你不要以身试险，都怪你贪图陆伯言的美色。不，陆总一定是有苦衷的。再说陆总这么优秀的男人，身边难免有莺莺燕燕。对，我们要和他们做竞争。竞争个屁啦！简安，从今天起我们要严格履行约定，和陆伯言保持安全距离，不要再自寻烦恼啦。看来我这个顾问当得还不错。陆总，难得看见你这么开心啊。对了，永安市的行程安排得如何了？机票、酒店以及各方会议都安排好了，为期五天。我可以多加一个人吗？都订好了。谁啊？是我。简安，
陆总，徐伯啊，景安他怎么了？陆太太刚进门就这样，跟他说话也不理我。徐伯，我明天就要出差了。好嘞，陆总，我来给您收拾出差要带的衣服吧。我刚刚敲门，你为什么不开门？刚才在写小说，麻烦让一下。徐伯，我听说永安市风有点大，我带这些衣服够不够啊？啊，我也不太清楚啊，陆总，要不然您问问陆太太吧。我要去永安出差几天。哦。我也帮你订了票，一起去吧。换个环境，说不定对你的创作有很大的帮助，好吗？陆总，您的衣服我给您收拾好了。嗯。陆总，您是不是什么事惹陆太太生气了？没有啊，白天她明明还好好的呢。啊，我知道了，这女孩子呀，每个月都有那么几天不舒服，情绪低落，正常的。徐伯，啊，家里有没有生姜和红糖啊？有啊，有，一直备着呢。哦，简安，把这个喝了会舒服一点。这是红糖水，快喝了吧。谢谢，我不渴。我在想小说，请给我一点创作的空间。苏简安，你不能再上当了，一定要和这个人保持距离。
绝对不能再对陆伯言产生任何感情。准备好了吗？照您的意思，一切妥当。今天的会议效率真高啊！照这个速度，我们三天就能回去了。伯言，你怎么在这里啊？我正好在这儿拍一个杂志封面。好巧，对了，你吃晚饭没有啊？我们要不要一起吃晚饭？若曦，我以为你已经明白了我的意思，话我已经说得很清楚了，你全忘了吗？我就知道你是在演戏，所以说合约结束了，我们还可以好好在一起，对吧？就算合约到期，我也还是会继续跟他在一起的。我们从小青梅竹马，不可能分开的。只是吃个饭而已吗？喂，苏简啊，社长让我催你更新，你的小说写到哪里了？不好意思啊，我还没有想法。没关系，没关系，你晚点更新也没有问题。也不是第一次投稿。我觉得这个事儿可以这么办。你什么时候陪我去看电影？行吧。我这个周末没有。今天怎么坐我旁边啦？来，你的咖啡。怎么啦？我们家简安不开心啊？你们家路上呢？你别在我面前提他。哟，你这小两口刚结婚就闹矛盾啦？有句老话说得好，夫妻吵架，床头吵，床尾和。我听到他对韩若曦说，我们是合约结婚。什么？这事他都跟韩若曦说了？对啊，就是我去送卡的时候，我亲耳听到他说的。靠，这个陆伯言，渣男骗子，敢欺负我陆小西的姐们，我一定爆了他的狗头。姐啊，你放心，等他一回来，我立刻帮你报仇去。哎呀，算了，反正我们也只是合约结婚。那你开心点啊，别不开心啊。开心点。你怎么了？没事，挺好的，姐啊。哎，简安，简安，你别看，哎，有些媒体吧，就爱捕风捉影，老爱夸大事实。简安，咱别放在心上啊。我有什么好往心里去？毕竟我们只是合约结婚，啊，他以为他是谁啊？那就对了，你看他陆伯言那么开心，咱凭什么不开心啊？叫上江少凯，咱出去玩几天，顺便啊帮你找找创作的灵感，怎么样？有必要吗？当然有必要了，现在就走，走。哎，等一下。大海，我来了。
么知道啊？不是让你去做攻略的吗？你这攻略都做哪儿去了？洛小溪，你怎么那么多事儿啊？你不知道网络上的照片是仅供参考吗？那么大的海在这儿，你爱怎么玩就怎么玩啊！洛溪，你丑八怪！玩你个大臭娃！小短腿！你也不知道陆博言现在在干什么，是不是跟韩若曦在一起？江少凯，你来呀！还好啦。啊！你别闹了。啊！我让你来是为了逗简安开心的。你忘了你的任务了？凭什么是我的任务啊？也是你的任务好不好？少废话，赶紧给我去带节奏。好了，看我的，姐，你看我像不像个海草？姐，哎，不要开心起来。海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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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姐，你说你要有那么大的话，那陆伯言就不会离开你了。我就不一样了，姐，你什么样我都喜欢。哎，要不然咱以后龙一个也行啊。让你大胸大胸，把你大胸踩平！陆小溪，我的胸，我的胸部，怎么的？啊！别跑！别跑！姐，让你弄我！臭萝卜，快滚吧！快滚吧！来吧！哇，这么多钱，你打劫超市了？随便吃，反正也不是花我的钱。哦，这个好，简安给你。嗯，这个能补充各种维生素，像这种常动脑子的人特别的合适。哎呀，这等每天创作的时候再喝。咱们今天先喝这个，开了。就你个酒鬼，快点儿。呵呵。哎，简安，你喝哪个？擦。这个。看看。干杯！干杯！畅快，吃点零食吧。这个最好吃，给简安。这个不好吃，给你。哎，那个薯片，给我拿两包。我再吃这个。这个。姐，你怎么了？没事。我说简安，你怎么就不考虑考虑我呢？陆博言有什么好的？除了比我有钱，比我帅，那么一点以外，还有什么比我好的？江少凯，你能不能有点自知之明啊？人家还比你高呢，还是名牌大学。就是，人家还会三国语言。还有，没完了是吧你们？陆小溪，你怎么每次故意拆我的台？我是让你吃，我是让你吃。哎，嘿，怎么了？你加点了？对，对不起，对，对不起，我错了啊！江少凯，我看只有洛小溪能收拾得了你。谁稀罕收拾他？你看他那怂样。去。哎，有流星。简安，快起来许个愿。希望陆伯言永远别来烦我了。哇，好多分多金啊，真舒服啊！哎，你们俩快点，
慢吞吞的。平时都宅在家里，难得出来走走，心情都好多了。那就好。哎呀，眼看着你们都有自己的工作事业要忙，我呢，整天无所事事，不知道干嘛。哎，小希，我记得你上大学的时候演过话剧，你跟我说你喜欢表演来着。当时是挺喜欢的。既然喜欢的话，为什么不继续呢？我觉得你可以考虑考虑。我又不是学表演专业的，还是算了吧。你们也太慢了吧。我真不行了，我要休息一下。小希，我马上就快到山顶了，要不再坚持一下吧。啊，休息一下吧，我真的受不了了。走吧。走了。哎呀，走了走了，再坚持一下啊。呀，有蛇。假的。给我等着，等到山顶的。我就调节调节气氛嘛，那么认真干嘛？怎么了你们俩？被吓傻了？我去！少凯，少凯，你没事吧？你忍着点啊！走走走，先过去。小心点啊！我死了，我死了，我死了！先把棒放下，给我。啊！慢点，慢点。让我看看。哎，你干嘛你？拍武侠片啊？那也不能让你白白送死啊！小心，你赶紧去打急救电话啊！啊，好，等着。喂，急救中心吗？对，我朋友被蛇咬了，我们在。等一下，我去前面看一下。陈安，我就要死了。我们来生再聚，三生三世，我就不会忘记你的。少凯，你在瞎说什么呢？你会没事的啊！哎呀，你别动，别动。救护车马上就到了，前面有块空地。陈安，我有几句话要叮嘱小希，你可不可以回避一下？哦，好，你慢点啊。哎，慢一点啊。好，你要跟我说什么啊？小希，之前总是跟你吵架，是我的不对。但自从刚刚你要帮我吸蛇毒的那一刻起，我就知道你这个朋友我没白交。所以在生命的最后一刻，可不可以请你帮个忙？好。你说，我有两个妹子放心不下。对这次的投资和并购计划，陆总，看样子你是势在必得呀。当然，陆总，想必你也知道，国金资本呢也在和我们洽谈。以目前您给出的价格，恐怕……我相信二位的眼光，不会只想居于永安市，对吧？我们陆氏集团的优势是无可替代的，陆氏集团的加入对于二位公司的前景，想必做过盘算了，对吧？好在呢，不是什么毒蛇，问题不大，但是呢，患者受到了惊吓，需要好好休息。四位医生，我没事了。谢谢医生。不用客气。那你的妞和花呗还用我帮你还吗？既然本少爷大难不死，就不用劳烦你了。好好养病。你轻一点，我没被蛇咬死，你被你拍死了。少凯，你这两天就好好休息，我和小希会轮番来照顾你的，我会帮你给社长请假的。还是简安对我最好，某些人就不用了。你以为我愿意啊？简安，你能来就好了。
这可是我专门给你做的，赶紧趁热吃。都是你做的？对呀、啊。来，尝尝我的手艺。喏。哎呀，我手疼，使不上劲儿。姐，你喂我。嗯，来。嗯，真好吃。姐，我要吃这个。姐，哪受伤了？我没受伤。跟我回家。不关你事儿。九点，九点你必须回家。姐，你做的对，对付这种人就不能心慈手软。看来没什么问题了，你应该可以出院了。医生，我觉得我现在很不舒服，又疲又累的，我还是别出院了。你就是因为休息太好了，所以才浑身不舒服。所以安全起见，我还是留在医院多观察几天。姐，别不开心了。我没事。我知道呢，附近有一家新开的 KTV， 我带你去吼两嗓子。江若凯，你就继续在这给我吃啊，老实别动。走，姐。喂，喂，我是病人，你们留下来陪我。陆总，你就放心吧，陆太太她一定会按时回来的。岁月不知人间多少的忧伤，何不笑他走一回。陆总，陆太太肯定会记住你的话的，你就别担心了。陆总，你要对自己有信心，陆太太是不会离开你的。嘘。吃吗？好吃好吃，以后姐安天天买给我吃。好呀，我以后天天都买给你吃。我说姐，今天可不可以留下来陪我？人家怕黑。我今天就留下来陪你哦。那陆伯言那个大坏蛋怎么办呀？
陆总，要不然我给陆太太打个电话吧。徐波，你休息吧。陆伯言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知不知道现在几点了？江少凯需要你陪到这个时候是吧？我照顾我的朋友跟你有什么关系啊？再说了，你是我谁啊？脱下大人的外套，只想找到你依靠，借我孩子的笑。Yeah, 对你我没有做不到，多远只要你说需要，出现就下一秒。你剧本的初稿，我温柔的圈套，怎样你才能收到想要对你好，偶尔的吵吵闹闹，和月还有笑。你剧本的忠告，是和我一起老，警告所有的烦恼，别来凑热闹，没有谁能代表，想对你一起好。变得唠唠叨叨，只需你来找。